嗨，大家欢迎收看我的吃饭日记。天热了，开始馋小龙虾和冰冰凉凉的东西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看去吧。嗨，各位宝老师，我来啦！早上啃了一个黑芝麻红枣乳酪碱水，老香了。下了地铁正好到晚图这里，就跟程先来买2杯。听说这个店面花了不少钱，好像那种现代展览馆。天气好了，走在路上3步一句粤语的，而且好多人来吃龙虾，我们3个人就点了3个口味。开吃之前先举记一下甜品。他家是会取名字的，我这杯叫老铁从不郁郁，刚好配音这天差点上班上姨夫了。我这杯就是热的玉米羹加珍珠的味道，超好入味，喝着很像是会玩潮流的老人。盛的这杯当冬奶花生，你们一定要喝好吗？非常浓郁的焙茶味道，加上花生酱。再蒯了2勺酸奶，小雨带的这个真的是开胃的，超级酸。相比之下，99的枣蓝奶味就重很多。龙虾我先挑了清蒸口味的，终于盼来了吃虾的季节。和我一样大年老穿腻了的人，请举手。这个季节肥的虾已经又大黄又多了。撸起袖子来真的了。我们都觉得把虾全都剥出来在一起吃就特别爽。程女士还给他摆了一个盘，每只虾都挺大挺饱满的，肉质又嫩又爽滑。在这之前还炫了一碗口水凉面，细的碱水面最讨人喜欢，蒜香的卤煮油脂特丰富，辣味的就偏向于红烧。第 N 晚过后，此女又开始 DIY 虾面了，加了一些凉的油醋汁，配上他家的凉拌牛肉也是一绝。我感觉他家的凉拌菜的特色是香辣里带一点点甜，牛肉啊皮蛋豆腐都是冰凉的，还很入味。红葱脆骨炒饭，太爱他家的炒饭了，爱他无需多言，每一口嘎嘣脆，炒得粒粒分明，感觉是猛火炒的，热气味特别足啊。剩下的青菜就例行公事，浅吃几口喽。是我青菜。天气很好，好久没来高雄路了，下午就溜达着过来吃樱花碗，站在路边拍一下，还真的蛮有氛围的。握，不在韩国，在武汉。我想说一句，他家真的是6边形战士。我们还点了2杯特调，开心果这杯上面醇厚，下面酸滑，非常好入口，且有点像在喝8+1。这杯桂花米拿铁一定要大口的喝，超大一口才能感受到前面的米香和后面的顺滑融合在一起，比小口慢饮层次丰富超多。他家酸奶底是比较润滑的，还配上了有樱花米糕，水果什么的配料也很新鲜，味道就是正常舞蹈的味道。每次来高雄路都是抱着一个新品全打卡的心态来。吃小球是有夹心的，这家店是一客一销，除了昨晚我约的巴菲，我们还点了一个可露丽，完全就是一个会被冻肯可露丽给俘获住的人类。怎么会什么味道都好吃？这个是花椒凤梨，适配度真的很高。森林果实巴菲的话，我会比较喜欢吃上面的白托部分。柚子红茶很清新爽口，奶油也是微微冻过的，拿在手上和吃起来都不会太油腻。杯子里的葡萄生巧部分虽然层次看着挺丰富，但是吃多了会有一点腻，也可能是今天甜品摄入过量。后来修正了一下，也还是差不多给它炫干净了。晚上去拿快递，发现我的第2波胖娃也到了。这一次终于有了几个碱水，还有这个牛肝菌芝士。不过回来就只简单解决了一下被投喂的面包们。这2个，一个番茄，一个抹茶，看着都蛮清心寡欲的吧，颜色淡淡的。然而番茄肉松的特别哽啾，而且扎实，番茄香浓郁的要嚼老半天。抹茶这款也是，感觉目之所及之处全被塞进了抹茶粉。吃到后来我都在想，今天晚上会不会失眠？茉莉罐子简直可以当一个饭后小甜品，一口一口的咬着吃，不知不觉就又全炫光了。那我们这期 vlog 就吃到这里吧，今天也是吃的超开心的一天，祝你们今天也开心，我们下期 vlog 再见吧，拜拜。